这台车行驶的时候，大概就是电机这个位置有异响，我们听一下。这是怎么回事呢？我们还是用千斤顶把轮子顶起来看一下。顶起来之后呢，空载运转也是有这个声音。我们看一下另一边这个轮子，两边都有这个声音，声音是一样的，很有可能就是电机或者差速包里边的轴承或者齿轮损坏了。我们现在打开看一下，我怀疑是差速包里边损坏了，需要先把2个半轴给它拆掉。其实这种车呢，质量确实不咋样，才开了1年多，这个车子光是换的配件都花了不少钱。这不，这台车这个刹车片还有刹车盘都是换的新的，这个刹车盘还有刹车片都换2次了，才1年多的车子。现在我们刹车盘拆掉之后，把这个半轴给它拆出来，半轴上有个卡簧，取出来之后，我们现在把半轴给它拉出来。半轴拆出来之后，我们检查一下，看半轴有没有问题，有没有损坏。半轴上面这个齿是没有问题的，我们看一下这个轴承也是好的。接着我们把另一边也给它拆开看一下。轮子拆掉之后，我们接着开始拆这个刹车泵。刹车泵上2颗螺丝，拆掉之后，这个刹车泵就可以拿掉了。刹车盘外边这个螺丝拆掉之后，用这个锤子敲2下，这个刹车盘就拿掉了。然后接着我们就是把卡簧取下来，还是把这个半轴给它顶出来。现在这边的这个半轴也拆掉了，我们看一下，这边这个半轴也是没有问题的。那接着我们就开始拆这个中间这个差速包了，肯定是这个差速包的问题了。我们先把这个电机给它拆掉，看一下电机上的所有螺丝拆掉之后，我们看一下空载运转这个电机声音是正常的，没有问题。接着我们开始把这个差速包上的几颗螺丝给它拆掉。这个差速包里的油不知道是加错了还是加多了，还是这个差速包烂掉了，这个差速包外壳里边都是油。我们现在把这个差速包打开看一下，里边到底是哪里损坏了。这个差速包有轻微的裂痕，还有这个主要是这个齿轮，大齿轮已经打坏了好几个齿。这样呢，我们一般都是整个把差速包给它换掉了。现在我们拿一个新的。这个差速包里边一般都是加齿轮油，大家说加这个机油怎么样？我今天给大家试一下，里边加这个发动机的机油，看一下好不好用。以前我也加过这个机油，加机油我感觉这个车子更丝滑。加那个齿轮油，这个冬天呢天冷，它车子有点闷，加这个机油呢就非常丝滑。大家有没有这种感觉？有没有往里边加机油的？这个机油一般比这个齿轮油的粘度要低一点，所以它车子开起来也会比较省电。大家说是不是这种情况？好，现在我们差速包和电机都已经安装好了，现在我们这边这个半轴也装上去了。刹车盘装上之后，刹车泵我们固定上去，这个轮子装上去，我们这边呢就安装好了。好，这边已经安装完成，我们现在开始安装另一边。这边先把半轴给它装进去，装好之后把这个卡簧给它卡上，接着呢我们把这个刹车盘给它装上去，螺丝固定上，开始安装这个刹车泵。刹车泵上有2颗螺丝，拧紧之后，我们现在把轮子装上去，就安装完成了。是不是加这个机油感觉特别丝滑？